实怀孕了呀！哎呀！别打！你不能这样！娘娘怀孕了！让你不说！娘娘，别打了！娘娘饶了我吧！我去！娘娘！别！娘娘，你确实怀孕了呀！娘娘怀孕了！回来！去你的！娘娘怀孕了！你就是怀孕了！娘娘！哎呀，娘娘！娘娘，这都怀上孕了，不可能啊！怎么更心烦了呀？不可能！我跟齐胜根本就没有，我怎么可能啊？难道是3个月前在江府那次？啊！你不要再像个跟屁虫一样烦着我了，好不好？娘娘，您真是太大意了，怎么一直没来月事，自己都没发现呢？我一个大老爷们儿，我又没生过孩子，我怎么知道？阿西爸！嘿，娘娘，那定是您底子好，没有什么害喜的反应。这次在江北遭了那么大的难，都没有动了胎气，说明这孩子是上天对您的眷顾，是命中注定啊！老天爷，你这是找死了玩我呀！娘娘，今天江氏没了孩子，咱们又有了孩子，这真是双喜临门呐！